国军联勇操演在屏东保力山进行演训，不仅昨晚是发射了多枚的照明弹和直升机机枪射击，今天一早更有机枪、还有狙击枪以及迫击炮的演练，现场是炮声隆隆。而这次演训特别的地方是，北部的南洋指挥部机兵营，他们也南下和南区的第4作战区第8军团协同演训。 一大早，屏东车城保力山黑鹰直升机就在上空盘旋，紧接着现场传出了阵阵炮声。随着炮弹打中目标区，一阵白色的烟雾升空，从很远的地方就看得到各种武器，像是有步枪、狙击枪、榴弹枪和火箭弹等等，轮番的上阵操演。 有民众带着摄影设备来捕捉国军演练的精彩画面。基本上打得还不错啦，打得蛮准的。那该打到的地方都有打到，基本上是不错的。门窗、纱窗都会震动，可是我们还是要支持。 这次联勇操演比较特别的是，北部的南洋指挥部机步营南下，和南部的第4作战区第8军团的564旅协同演训。夜间攻击是实弹测考，国军发射了多枚的照明弹，照亮保力山的夜空。 眼镜蛇直升机在夜空中空对地的做机枪射击。这一次的夜间测考，全程采实兵实弹的演练，考验官兵夜间机动、观测和射击能力，验证部队在夜间视线不明状况下的作战效能。日攻夜训，联勇白天晚上都上演，透过实弹的演练来强化国军的作战能力。三立新闻林正和郑凤 SNG 小组屏东报。 给你家准备哦。
哎，